台铭哦，他真的动作上面的格局跟侯友宜比较起来，的确是高的。因为呢，他就直接点名孙小雅来跟我谈和平宣言。我眼睛会看着你，所以你眼睛也要看着我。对对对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他提出来的这些，不管是他的主张或者是他的招数，都是一个选总统这样子的格局。那所以他其实出招也出的还蛮猛的。然后呢，他原本这些纵贯线国民党的议长们也都还没有回头过去挺侯，还是站在郭的旁边啊。那所以你怎么样看接下来这个局势？因为年晃讲说，哎，如果郭台铭真的要细卡都的话，等等等等，会让国民党变成这个真的第三大党。那你怎么样看这个乱局啊？我先讲啊，这个现在在演的根本就是阿明的复仇哈，阿明的复仇哈。那这个我们过去电影演过很多的复仇剧，现在三立也在演那个复仇剧，但是这个活脱脱的政治复仇剧，就是现在郭台铭正在编剧上演的。那我觉得中国的网友在推特上面啊，我觉得他们给郭台铭一个封号，我觉得蛮有趣的，4个字叫陕西愣娃。陕西愣娃，谁？陕西愣娃，就愣是郭台铭啊，对对对，二愣子那个愣啊，然后娃是娃娃的娃哈，陕西愣娃，这是二爷哈给这个郭台铭的一个，为什么呢？他们觉得郭台铭号称这个世界上面非常有名的企业家啊，号称可以进白宫见到当时的川普的企业家，为什么会一口气被国民党一骗一次还不够，还骗2次？然后郭台铭现在讲出来的话也非常有趣啊，那看到罗森伯格不见他，然后他就跟这个孙小雅呼吁说：“孙小雅，我要见你，我要跟你谈两岸和平宣言。对，你如果要谈两岸和平宣言，你应该正对的那个正主不是应该跟习近平谈吗？西边那个嘛，对，跟西边，对，侯友宜口中的西边，对，你要归西跟西边谈呐。啊，那你为什么跑到这个太平洋的另外一岸？你为什么要跑去跟美国跟孙小雅谈呢？他是因为罗森伯格他只有看了赖侯科啦，他没有跟郭台铭见面，所以郭台铭很生气，就叫这个孙小雅你来跟我见。你跟萧美琴一样，为什么都不看我？所以你现在要看我，所以孙小雅请看我。可是不对啊，郭台铭曾经说过，他说他的这个档次绝对是最高的。他在所有台湾的政治人物，他是可以进白宫见到美国的总统的。啊，那你现在干嘛跟孙小雅见面？我刚刚已经讲了，你若要谈两岸和平宣言，你应该归西找西边的习近平去谈话啊！你怎么会去找孙小雅谈呢？你怎么会去找罗森伯格谈呢？这是第一个层次。第二个层次是，那你过去不是说吗？你的政治上面的格局，侯友宜啊看不上啦，赖清德还要去面试，柯文哲还要去面试，我搭着我的私人飞机，我郭董搭着我的私人飞机，帽子一戴，我就可以跟川普来见面。那你应该现在私人飞机一坐，就去美国的白宫啊，敲敲门跟拜登见面，约一下时间才对啊，不是吗？所以这些其实你可以看到。郭台铭现在老实讲，为了阿明复仇，所以他进行了非常多的一些布局。这些的布局，他在的是要凸显他的对手国民党，以及国民党现在所提名的他的对手侯友宜，在很多国际事务上，甚至于在经济、在外交上面的不足，而且这些的不足是真的像摧枯拉朽一样，是完全比不上，连入门都没有入门的。因为这样子的乱局，郭台铭的动作，郭台铭跟柯文哲之间其实也有蛮多选票是会互相流动的。但看到柯文哲你知道他这2天接受记者访问的时候，哇，脆臭吧臭啊，开心的嘞，就是说因为他的政党的民调也整个往上拉，变成第2大党然后呢，很多国民党的小鸡，我们前面讲到的，像是罗志强啦等等的，有意无意的感觉上好像有一些操作弃保，然后要保的都是柯，所以整个民众党跟柯文哲哇嗨的嘞，开心起来了。那他是现在开心是很有道理的，还是他笑太早了？就到最后他还能够笑到1月13号吗？我知道你讲的那个把他政党支持度做到第2的民调是谁？尤老师，对，尤老师做的嘛，这个民调非常特别，对，很特别，因为我昨天特别把他那个问题拿出来看了一下，这个蛮特殊的设计，我只能这样讲
对，我也看了题目，对我也柯文觉得特哲别。极度友善的设计，因为在座大家都看过很多民调，通常我们在问国内各主要政党的政党支持度的时候，会这样问啊。目前台湾的主要政党有，比如说民主进步党、中国国民党、台湾民众党、时代力量、台湾基进等等等等哈。请问你最支持哪一个政党？这是正常的问法。对，可是而且还会有调整，会调整顺序，你不能永远第一个都固定某一个党哈。可是昨天这一题呢，他是这样问的：台湾现在除了国民党跟民进党之外呢，其他的政党还有台湾民众党、时代力量、基进。然后，请问你比较支持哪一个政党？哎呦，我一听起来就是叫我不要投国民党或投这个民进党，就排除了两大政党。你的问题里面已经把两大党排除掉了嘛，所以你看不止。而且我再补充一下，不好意思多话，这个很妙的是5月份是刚才这阿旺讲的那个问法，就国内有这么多的政党，你要支持哪一个？6月份变成国内有2个政党，民进党跟这个国民党，还有其他一些小党，所以这个是陷阱之所在。没错。因为这样子在数学上是变成怎样？你如果是我刚刚讲的第一种问法，就是所有的政党大家去分这100%的支持度，对不对？可是他那种问法就是把国民党和民进党给排除掉，因为这2个党可能就会分掉。如果以我们看政治板块，大概这2个党大概会分掉4到5成的支持度嘛，所以其他小党是分其他5成嘛。对。但是他昨天那个设计是其他小党分100分，所以你看其实不止台湾民众党。所有的小党民调支持度都往上飙，而且都飙到一飞冲天的境界。所以你觉得因为排除了五成？对，因为假如排除了大概5成掉嘛。对。所以你觉得柯文哲该高兴吗？高兴的太早了。没有，他一定高兴啊。他会很高兴啦因为但是我觉得我最希望柯文哲高兴，因为以我对他的观察柯文哲只要一高兴就会讲错话。嚣张了。对，他就嚣张了。大伟了。讲话就可以不经大脑了。他很容易得意忘形，他越高兴越好。而且我觉得，其实总统选举柯文哲有一个，就台湾民众党有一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说他的基层组织是空的。对。你总统选举空战当然很重要，可是你不能只有空军没有陆军。你就用传统的战争来讲，你最后要占领这个土地，你还是要靠陆军登陆啊。你不可能空军去占领土地啊，所以。民众党最大的问题是没有陆军，而没有陆军这个缺点，在选战的后期，它会越来越被凸显出来。其实就是抓地力的效果啦。国民党的抓地力，坦白说，的确是强的。那这件事情就是基层的地方组织，国民党仍然实力是不可小觑。这也是民进党的秘书长许立明他特别强调，说侯友宜民调目前看起来是低的，但是因为国民党的基层组织强，而且他有蛮多个执政县市的，所以并不能够加以忽视。